上个月26号，秀茂坪村秀明楼围封强检之后，发现280多宗阳性个案。有确诊者家人投诉，等咗2-3日，直到今日第5日都仲未有安排，认为当局安排混乱。星期日下午我阿婆就收到电话，就说她中了，跟她说叫她执定东西，今晚会接她走的。去到星期一，我爸就说有人挂了袋东西在门口，有些消毒用品、垃圾袋和即食面，但是呢就没有那些、快速检测包的。我明白医院可能无位，但是起码你们都找人派手带给他们，等保安以知识别，不要让他们走出去。我就打过去秀茂坪、那个物业服务办事处问，原来连他们都不知道秀明楼现在解封之后后续的安排。确诊人数海啸式增加，政府应接不暇，确诊者居家隔离还要没什么人理，已经没什么出奇。但是令他们觉得出奇的是，同村最早的两座围封大厦同样200多个个案，都是一日左右就被当局接走，偏偏剩下他们这座就要留下，仿佛与世隔绝。去到27号咧，就秀富楼，秀富楼咧就揾到100多宗出嚟，咁啊都系秀富楼比秀明楼更加迟做，揾到100多宗出嚟，一样都系第二日就安排车就去送走，咁啊跟住咧就到咗再隔一日就去到秀贤楼，咁啊秀贤楼啊更加恐怖啦，就揾到380多宗出嚟，系啦，咁啊都系第二日咧，咁就安排40架小巴。浩浩荡荡咁样围住成个秀茂坪，咁咧就去车走车佢哋去皇后山嗰边。咁其实我哋就觉得你比秀明楼更加迟做嘅大厦都可以安排到，咁点解秀明楼安排唔到咧？安排唔到都唔紧要，有个说法啊嘛。一栋楼280个确诊者，数目唔少，街坊都会担忧播毒危机。好担心啊！而家我哋去咗检测啊，咁你冇嘢食，咁佢都落街买嘢噶。咁一家人佢唔落，咁佢都有一个人落去噶。咁有一个拎落去，咁佢都会感染到其他人噶，系咪先？咁唔系佢想落去啊嘛，咁佢冇嘢食，咁佢都要落去噶嘛，系咪先？我而家出去买啲嘢食就翻楼噶啦，系啊，咁啊咁啊，尽量出小街啦。我5日啦，未唔敢落街啊！落街搭 lift， 我唔知你系阳，你亦都唔知我系阴，系好危险嘅。有200几个系咁样。有200几个，我哋嗰座你完全乜嘢都冇做到。咁我想问下政府，系咪要我哋同病毒共存啦？我先生系85岁，我就7岁。咁我先生咧就长期病患嘅，咁你话我点搞呢？我知嗰個咧，因為佢話俾我知，我哋係好熟嘅，識咗20多年嘅。佢話佢落去曬太陽，但我知道係陽啊嘛，即係你下邊冇得登記話邊啲係陽，邊家係陽唔出得街嘅，你冇講，咁人哋可以自己出嘅喎，哥哥仔啱唔啱啊？咁你政府做咩咧？我都打到去，真係求救無門啦。他们就留在这里，而同村被送去粉岭皇后山屋村隔离的确诊居民是不是比较幸运呢？都不错的，又起码有独立洗手间、厨房、其他都不错，这个环境我们不舒服，喉咙痛、发烧、打电话去都没有人送药来。